但是这途中就是啥呢？完，你别看怎么样，我那阵儿就是没告诉你们，大哥我俩最高峰那阵儿，我说到这个环节的时候，就是加吧加吧，不到五十也差不多了，50万的外债，我哥俩，你说农村，就在那种情况下，我又借钱买的设备，完了买完不用，放那放着了，别人都说我神经病。哎呦我的妈！你说就那种情况下，你说你告谁告你的话，你还能买吗？都说我神经病，说我这家伙太能折腾了。完了，废那阵我就跟那个落汤鸡一样一样。哎呦我的妈！就那小鸡教完了，在那就那造型。然后这不说借到别人的这个声卡，我就录了500多个作品，一个热门没有，这就坚持了1年多，平均一天快勾上俩了，一个半吧，啊，就每天骑个小摩托刷刷出去录作品，啊，回来研究琢磨，嗯呐，就天天琢磨，就自己染的抠搜。嗯，那会儿南边儿俩还不认识呢，就我说这话那会儿南边儿俩还不认识呢。嗯，对，到就那阵儿我也已经就是不行了，那阵儿就彻底废了那时候。然后这些包括屯林也好，还有这些曾经支持过我的人也好。那时候我不就唱歌挺好的吗，也拿在当地镇上也拿过奖，然后就他们从支持我变成了就是给他们都整蒙圈了，不知道我这到底是想能不能缓阳了还。哎呦我的妈！就给大家感觉就是他们也想拉你一把，但是这小办这些事儿啊，我有点不敢了，不敢再搭理他。你就是他口碑再好，他人缘再好，就是再守信用，他就是到那种地步，人家也不敢来接近你了，也不敢帮你了。我这么说大家能懂吗？就是反正走哪不骂我，还能跟我说句话，这就算挺尊重我的了。能懂，不能懂那个你比我还傻。哎呦我的妈！啊，然后这个我就简单的说吧，因为我家铁粉都知道咋回事了，就是简单的给新朋友再简单透露一下，有很多你们这个问号啥的，不用你们问。我就给你们简单先说我人生当中的一小部分，先说一点点啊。对，为什么我现在老愿意往农村跑？虽然说吧，在那地方就是也是个伤心之地吧，然后也是我就是落魄的地方，但是这个心所向往的地方还是那里。谢谢泡沫哥，欢迎欢迎。对，完了其他故事我就不讲了，那些个悲惨的事情咱就不老拿出说了啊，咱只说坚强的东西，就是说能让大家从我身上感受到一个什么呢，就是我刚刚不说嘛，想玩网络的朋友，你听我讲完这些，你看看你还想不想玩呢。在所有的这些事情强加到我身上的时候，我依然没有放弃我要走的这条路。这一路，这一哎，这小曲儿配太到位。哎呦我的妈！依然没有放弃我心所向往的这条路。嗯，
就咬着牙，后槽牙差点没咬碎了，走到了今天。现在很多朋友看到我，还有网传，还有我说我是富二代。哎呦我的妈！还有网传说我是富二代呢。然后我讲的这些事儿呢，大部分朋友有的时候也都不信。就像我之前也说过，我会砌墙，我会干这个干那个，但是依然有质疑的眼光看我。但是你信不信都无所谓，我只不过说这我这人我不愿意打诳语。虽然说我没出家，我也不愿意打诳语。实实在在的人，我是啥？我是我不会的，我从来我不去吹那些东西。我会的，我就是我，即使我会了，我也不完全的展露出来。我这个人是这么个风格。我就比较喜欢人生，比较喜欢什么样的状态呢？就是悄悄的惊艳所有人。哎呦，我比较喜欢那种风格。所以说后来我在网络上，对，是那个富二代还差不多啊。所以说我用我的实际行动，我在我们周边方圆百里，就是做到了一点，就是悄悄的惊艳了所有人。当大家看到我成功的那天，他们只会在我跟前说，哎呀，这小欢欢真厉害。这个大欢儿啊，那前我的小名他们都跟我叫这小欢欢啊。哎呦我的妈！然后现在呢，就是都改了，欢迎我小歪啊，谢谢谢谢。然后就都看到了我这个，就是看着我挣钱的时候，没看着这个那个我偷偷抹眼泪的时候，然后呢，我现在这个由于我之前的干这个活，有的朋友费解说，大伙儿你咋天天闹心呢？你怎么，哎呀，又发脾气了，又怎么怎么地了，又有情绪了，这个反差很大，很强烈。但是按照我这种情况是啥，一般的可能是得有一部分嘛，不能说全是。有我这个成绩了以后，可能大部分人吧都飘了，真的会飘。就怎么飘呢？我理解的那个飘就是啥呢，就是有种狗眼看人低的感觉了，然后呢瞧谁都不起了，就感觉自己行了。这样人就在我身边也我也接触过好多好多，有点成绩就嘚瑟的不像样不像样的。但是你说我的内心也不知道是天生的还是怎么回事，也不是装，我就还是喜欢原来那样子，就喜欢原来那样。但是我该做事我还要做，我从来我也不拿这些什么成绩回家去炫耀嘚瑟，然后在别人跟前去打压别人，不喜欢干那个事儿。有的朋友很费解说，哎呀，这咋又回去砌墙去了，这么地的，这天天这都这样了还回砌墙。可能大家不知道，每个人的这个兴趣爱好不一样。我现在就是啥呢，因为我之前嘛，我就觉得我之前虽然说苦点累点，但我那阵儿的这个身体状态非常好。我现在就这些年待的，我这个身体状况感觉一天不如一天，就做这个阿子，天天就这个行业，光动脑了，然后脑袋装的东西多了，比那个身体上的累还要累，然后人还衰老的快，我这胡子都白了，头发也白了，你就这两年的事儿，我就觉得我最近我这近年来我要做的事儿。我就要把我自己往回活，越活越回旋。哎呦我的妈！当大家都在一股脑往前冲的时候，不行，我得把自己把自己拽回来。为什么会拽回来呢？拽回来
就对了。哎呦我的妈！为什么会拽回来？因为拽回来之后就不那么累了，啊，人家说好多人都人心不足蛇吞象，你有了这个成绩想要那成绩，有那成绩想要这成绩，然后呢自己把自己就逼上了一条不归路。我不想把我自己逼上那条不归路，啊，所以说我也不想去包装自己，上外面打拼去。虚伪去应酬啊，去跟这些为了我们为了我的路跟一些必要的人去打关系，这些东西在我这咔嚓一刀全切断。啊，我现在回是回不去了，但是我要做到的是啥，尽量把这些东西都给它切断的，嗯，哎，只有这样才能脚踏实地，是吧？然后就不累了，我总在想幻想，你说这些真正说是有头有脸的有钱人这么地的，凡尘过后都是那么回事，在这个打拼的同时吧，把自己整得太累了也不好。然后我现在你看，目前来说，就咱就说目前来说。跟大家每天直直播聊聊天，哥姐们打赏点啊，大家一起这个觉得行的就手那个讲话手指丫巴一拉了，就给我绷弄点，够吃够用挺好。啊，有那、这个非得要求那么高的话就多累呀，是吧？咔咔又带货又什么的，累挺。你就说挣多少是多呀，是不是啊？你就包括我的粉丝里边，你们是不是有很多朋友会这么想？大伙儿你怎么一整就不播了呢？那一天讲话了，那得少挣多少钱呢？哎呦，多少人有这个想法的？你扣个一我看看。你就包括我昨天回家砌一天墙吧，这人都说，哎呀妈，你这家伙你砌一天墙，那直播一天真，哎呦我的妈，你这那你得雇多人，那都够雇多人。哎呦我的妈。你看老鼻子这么想的了。那你看我为啥还要去，就是不去想那些？那你说这玩意诱惑吗？也诱惑。你就比如说刚才琪姐泡沫哥小歪他们嘎嘎上来，是不是这诱惑力多大呀？天天的一整还有嘉年华啥的一溜溜的，这诱惑力非常大。嗯，但是我不是说控制住，我现在是就挣脱。哎呦我的妈。挣脱。然后虽然说我回家你看我干点活，我强身健体，完我的心情也快乐啊，我就迈开这一步，我就真正的去找到最初的感觉，就已经迈开第一步了。如果不迈开这第一步，永远也迈不过去。就我现在就是被大家给我捆绑到这儿了，不是说绑架，就是给我捆绑到这儿。一波是礼物的捆绑，一波是情谊的捆绑。礼物的捆绑不用说了，情谊的捆绑呢，就是我天天默默付出，默默支持我这些年的粉丝，这些年的你们，这就叫情谊的捆绑。你说我要啪嚓，真的随性的来了，三天打鱼两天晒网，第一个对不起的人就是你们，是你们把我扶起来的，啊，即使说我想挣脱那天，我也要
慢慢慢慢挣脱，我不能一下挣脱，一下挣脱你们，我就觉得对不起大伙儿。但是我跟你说，这一点你要想做到，其实是很难的，很难的。做公益，有的朋友说做公益，做公益的话，我这人顺其自然。我现在我之前那么累挺，我也不想疯狂的打拼，打拼完了再去干这干那，我觉得也没有啥大意义，顺其自然的走。一旦说是我就顺其自然走，我真达到那天有那么大成绩了，这个公益之路呢，我不敢说百分百去做，但是我发自内心的，我心里面告诉我说，我肯定是会尝试的去做，但是这前提我要顺其自然。顺其自然中，你想做这玩意儿，你得有那条件。哎呦我的妈！你说这样，你做的少来少去，就现在这个现实社会，你是费力不讨好，做着好事还挨着骂。嗯呐，然后呢，真正意义上也解决不了什么实质的大问题。是吧，整那些个那些个就是也没啥太大的意义。嗯，在这方面也要做到什么呢，要整吧，就真正的做到人家那像韩红老师人家哈，真正做出点意义。但是前提人家有名气啊，你就找哪个明星啊或者啥的也有那个资本。我的活法就是啥呢，我能帮的时候我必须帮，我实在帮不了的时候我也不勉强自己。哎呦我的妈。有时候一想想啊，我都是个落难时候又崛起的，我先把个个葫芦好吧，先完了在这期间我碰着什么事儿必须挺身而出的时候我肯定要上的啊。还有，我其实大家提到这个问题了，当今时代，当今社会，我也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你就当我胡咧咧啊。我觉得人人都能献出一点爱，那是最好的。那不用非得说名人或者是条件好的就去上。如果我们这老些人都有一个想法，这腿有事儿，人人都献出一点爱，那就像打人气榜似的。不用多，一票就行。哎呦我的妈！你说你得办多大个事儿？你说，它是大家的事儿。这个，我觉得公益之路是大家的事儿。你说你可一个人薅那也不对劲儿，人家费劲巴力的打拼这么些年，辛辛苦苦的，你凭什么就让人家去干这个干那个？你说对不对？对，然后说着说着，大家每人一票，现在人气票第十一名了啊！对，就当救济我了，行不行？对，现在第十一了，嗯呢。那你说现在咱家哥姐们一个人夸上两 W 票，他也上不去名次，一个道理。好，那个说半天了，歇会儿，再来一首歌，
今天再唱第二首歌啊，《三生石下》。永远记住，你想干好事，自己首先要好起来。我曾斗胆问过一次苍天，为何把爱化成语言？怎么恩爱的两个人随风飘散，徒留一副道貌岸然。我曾虔诚祈求拜托苍天，三根香烛跪在佛前，怎么漂泊的两颗心无处靠岸？嗓子哑，我与您也时过境迁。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面，等你黎明的一句肺腑之言，耗尽余生没为婚姻拥抱取暖，却换诗篇换不来我要的成全，成全。曾虔诚祈求拜过苍天，三根香烛跪在佛前，怎么漂泊的两颗心无处靠岸，我与您也时过境迁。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面，等你黎明的一句肺腑之言，耗尽余生没为婚姻拥抱取暖，却换来了再也不见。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面，只为能看诗篇，换不来我要的成全，成全。我这次你说，这次感冒就嗓子哑，哪儿哪儿的都没事儿，都很正常。然后我回去干活出那些汗，我估计也算是就是就省着打针了。哎，但是他你看我瞅这造型啊，就这么哑，好像不打针好像好不了。就是嗓子哑，干哑。然后那个最近这些天，我看到咱家很多人很多宝子们发我要出去演出的那个作品，
那个跟铁粉们说一下，那个事儿是有这么个事儿啊。完你们作品里这些人呢，能去的话，可能就都一堆去了。但是我据小道消息说，听说有可能是要泡汤，就是有可能他这个活动要办不上，是有可能的，大家不要抱太大希望啊。所以说，我一直我都没敢跟大家说，没敢给你们公开演出的这些事情。具体是因为什么，我就先不说了。然后，如果最后要是能举办成功，那我肯定会去的。但是举办不成功，这些人谁也去不上。我这些天其实一直在搂着的，在保养。一直也都没啥，不像以前那么好好唱，有很多朋友都挑理了，因为我不好好唱都挑理了，但没办法呀，这个嗓子状态不好的时候，它是发挥不出来音乐的真实水准的，哼一个。所以说，大家就对理解万岁啊，理解万岁，并不是说我现在怎么有成绩了不给大家唱歌了，是因为嗓子有时候它真的不舒服，发挥不出来。那个我人一唱不好歌，我特闹心。能唱好的时候，你发现没？就是我状态好的时候，我是不是每天都拼命的给大家唱？就是我也想唱，状态好的时候，这么多人，我显摆一下自己多好。大家都夸我的时候，我可开心了。谢谢啊，谢谢大家。我这人就是活得比较撒野，不考虑那些东西，就想随心所欲的活。要正常来说，我真的戒烟戒酒，什么都得不能碰。但是有时候想着吧。你说有的时候想着，你说就没那个决心，然后是发自内心也没想去弄那个，没想去彻底的去，就没有那个戒的想法。哎呦我的妈！咱们接刚刚那话题，刚说一个开头，还没有收尾呢，结尾没说出来呢。就是想做直播的朋友，要有决心，要坚持，坚持不懈做一件事，在做的同时要不断的去打磨，去摸索经验啊。然后，成功呢，不是说运气好就行，当你有了运气的时候，你没有实际性的东西也是白扯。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但是不要像我一样豁出去了，赌上所有去这么干要保持你正常生活状态的前提下去做个兼职，做网络，好吧？这样呢，你这个兼职呢，不要兼职两天半就撒手，兼职当做主业来干，主业不能扔，懂我这意思吧？把兼副业当成主业干，但是主业还不能扔。然后还有就是你自己的几斤几两你要知道，就是必须人呢必须他要有自知之明。我为什么会这么坚持呢？因为我知道我的嗓音
好。哎呦我的妈！这个是爹妈给的啊，但是你反方，像我嗓音这么好的，可能这个世界上就有我一个大花这个声音，但是那些没什么特点的声音也照样有成绩，那就看你怎么坚持了。有啊，又说了，关键我没口才，口才是练出来的，那玩意儿就跟酒量一样，能练出来。我原来不会说，我都不吱声。我这次来就是那个那谁，王琦大琦，我好声音那比赛那时候那个就上两天来那大弟。这次他来，我问他，我俩七年没见面了，我说那个你看哥有啥变化没？他说你除了话多点，跟以前都一样。哎呦我的妈！你知道吗，我以前我是个我不会说不会道的一个人，就会用实际行动去做，闷吃闷吃就干那种腼腆型的，我这硬生生的给我练出来了。这玩意儿是真能练啊。他一说我话多了，完了，我现在我还得收着点，我现在我要保持沉默，沉默是金呐。但是你说做我们这行业的，你沉默就没金了。哎呦我的妈！我现在也没有口才，我现在是属于那个歪才。我是口才中的歪才，正儿八经的口才不是我这样的，我这是纯扯犊子。你现在就说白了，让我你让我唠这些扯犊嗑，一个一个顶一个的。你要说一些成统大套那些个正儿八经的口才，我整不出来，说话也贼拉垮啊，也不温柔。就假如说有朝一日我登台了，或者唠点对大庭广众说点嗑，我就说那咋的呀，哎呦我的妈。啊，是对劲儿啊，一整完我家老家那方言就搂出来了。嗯赶趟，哎赶趟你等会儿先不用整。哎呦我的妈。如果我现在要上，你让我上电视，我自己看完我都憋不住笑。而且我现在练的，就是你不练不行啊！一整这朋友找我录个祝福视频，一整那朋友找我录个祝福视频，哎呀，每一个我都录了得有十遍二十遍的，一整就是平翘舌或者发音就不对劲儿，方言就搂出来了。啊不行，我重录啊不行，把自己整的老板了。大家好，我是大欢，谁谁谁谁谁怎么怎么地，祝圆满成功，祝什么什么地的啊，完就这一个视频我就得翻来覆去录老多遍了。但是现场要是一遍过那种的话，那指定老糟笑了。哎，对，只有我现在只有录歌能一遍过，咱家这老铁说的对啊，录歌的话那确实梅姐啊，梅姐说的，我真是这个能一遍达到一遍过录歌，因为啥，这方面我强项啊，这跟我多年的锻炼，做这个声卡不用电音干板壳是有一定关系啊。我不追求那么太完美，我就追求真实性，然后也是为了自己在舞台上做准备啊，上要上得了舞台，然后上的厅堂下的厨房。但我这辈子你就别让我做饭，
我最烦做饭。我就讨厌做饭，我就觉得做饭它不是老爷们干的活儿。就厨房那一套玩意儿，我就觉得让大老爷们整就有点浪费时间，好像。哎呦我的妈！是，就浪费时间。有那功夫出去扛两袋水泥，好不好？大哥，他也是没招。一开始为了表现曲大嫂，他学的做饭，后来下不来台了。哎呦我的妈！把自己架那儿了。嫁来嫁去呢，他本身他也是啊，整习惯了，他也就愿意爱上做饭了，他就是。多少人都被我说中了，像大哥一样，一开始是为了表现自己，后来下不来车了。男人在什么时候可以做饭呢？我跟你们说一说，在什么时候可以做饭，就是说在事业有成的时候，在外面打拼事业有成的时候，聪明的女人千万别让老爷们做饭去。如果你事业他你家老爷们事业有成了，行了，除非再比如他特别爱好，那你咱管不了，是不是？每人都有爱好。正常如果是逼着娃去做饭，我觉得这是个大错特错的事。为啥呢？你让他做饭了，他就没有闲工夫去想这些挣钱的道去了，光寻思这碗怎么刷能刷净，光想着这个怎么能我媳妇能爱吃。哎呦我的妈！然后最后呢，你媳妇会说你窝囊废，你就会做饭。你要事业有成了，那叫什么呢？那叫享受生活了。哎，切菜啊啥，那我有朝一日等我那个上了岁数吧，没准我也得捅咕捅咕，我也会，我会做。但是我现在觉得做饭浪费时间。人家前提说好了啊，你得除非自己爱好或者是事业有成了，这样做可以，明白吗？那我说的话你不信，你就分析，你看我说的有没有点道理。那如果再就另一半，要是假如说就老爷们儿他不做饭，也不去打拼去，就知道在家干游戏，这样的，那你还不如让他做饭。哎呦我的妈！是不是啊？我说的话你这都对劲儿，都对劲儿。哎呀，欢迎我平和哥，好久不见了，谢大哥。Make more time。谢大哥，我现在不是找借口啊，我就不爱做呀，我不爱，我不，我一点借口没找，就是不能做。哎呦我的妈！也不会，嗯，就不做。我坦白呀，我也没撒谎啊，嗯，就不做。我饿了，奶小胖再不给我整，啊，或者是这个赶上做饭大姐这个。放假有事儿，那我干啥？我就不是下面条就煮方便。哎呦我的妈！我省事儿啊。
对，有的朋友就觉得女人也有工作，啊，凭啥男的不做呀？其实这个女的就是，我跟你说，你就傻。像这样的你，真的大姐啊，是小姐姐的，你就傻。那玩意儿你自己干啥活的，你心没数吗？哎呦我的妈！啊，不用你干那活，你偏要往上磕，自己耐累还不算，该干活还没干上。你不会不上班吗？你别笑，完了那个另一半他就没招了。哎呦，不行，我得出去拼命去了。十四名了，不着急，不着急，不着急，最后一分钟抢，能抢抢，抢不上拉倒啊。我相信我家人指定能给我一个完美的结果。这功夫唠唠嗑多好，拉票浪费时间。就你贱！哎呦我的妈！嗯呐，然后呢？还有就是，那个，怎么开心怎么活，别因为大小事呢老给自己添堵啊，想法也别太多。那时候就一天你真的老累的慌。然后人要是要学会什么呢，就是别付出太多，你付出太多的话必然会要个结果，会要点，心里头就会不平衡，越心越难受，凡事要想开看透啊。人家老话都说得好，你没有付出你就不会有伤心。我以前就总是那付出到头前，那家天天付出的那都不行不行的了，哎呀操碎了心。然后呢结果付出了之后呢，付出的对象没有给我完美的这个结果回应，哎呀我就老难受了，那心呢那揪得慌，伤心伤心小男孩。可成不得劲儿了。后来我就寻思了，我就寻得了，无论是对身边人还对亲朋好友，得了差不多就得，我可不整的这一净整的费力不讨好的事儿，完了自己就还挨着累，嗯，然后还闹一肚气，你说你犯得上犯不上，是不是？也没人帮大伙倒水，我不在乎那个，我也不想让他们给我倒。任何人都不用他们给我一倒，我都不用。哎呦我的妈！天天有人给我倒水，我还踏踏人情，我还得。晚上就举手之劳，自己就能办，老让人倒什么水，自己倒去吧。哎呦我的妈！你看这多好，拿过来就喝。完了还舒筋活血，花儿想听等天亮了，好的歌安排，唱不好我也唱，我这嗓子最近哑的不行不行的。整一段，二哥，整一段。
在那干哑，那高音实在唱不上去，就大家一起来啊。自己能办到的事情从来不求别人。少年不知愁滋味的我，拖着一个破旧的行李箱，来到一个毫不陌生的城市啊，身边都是一个一个陌生的脸庞。我像个没家的孩子，带着一腔热血四处流浪，太远看不到尽头的方向，有我的信仰和心爱的姑娘。我猜霓虹灯照亮了现实的虚我，我黑暗中摸索颜料，就一杯一杯填满了胸膛，当嘈杂声淹没小巷，我还守着那一份梦想，等风起，等天亮。哎呀，唱心碎啊！翔哥，你们别整礼物了，都对不起你的礼物。谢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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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整到这儿啊！我这两天感冒，你们听我说话都就像鼻子不通气儿，嗯嗯的。一直没好，嗯，一直没好。你等好的，我给你好好唱唱啊，哥。干哑，说话说多了都不行。这种情况不行，我得真得打打针了。关键哪哪都不难受，就嗓子哑。谢谢，感谢平哥，谢泡沫哥，谢谢霞姐啊，谢谢玲儿姐，还有春风十里用户118，谢谢哥发的红包啊，梅儿姐、杨姐、九月姐、三旬五味、慎阳哥、苗姐，哎，老蔡。